和戚雅仙老师、毕春芳老师也是艺术上的姐妹。我从小也喜欢看戏台的戏，当然也包括学手艺。那么这一次呢，是我初次在越剧舞台上演唱戏台。大家，我是赵立刚，尹派小生。1981年的一天，李桂芳老师收我为徒，那一天，戚雅仙老师在场，他也见证了我的艺术生命中最重要的一刻。之后呢，我非常荣幸多次和戚雅仙、毕春芳两位老师同台，而且在舞台上呢，我也唱过毕派，反串过戚派花旦。老师前辈们用他们精湛的表演，告诉我们最好的艺术，无非是一个情字。是的，今天我们也满怀深情，代表了李桂芳老师和傅全香老师的弟子前来祝贺我们弃毕学手艺60华旦。我想，虽然我们尹傅弟子今天是初次的合作学手艺，但我想，我也希望观众们能够感受到并听到我们一片真情。